大家好，欢迎来到 CryptoPie 的 AMA。今天我们很高兴请到 MEX 的交易所的负责人去跟我们聊一下什么是加密货币，然后也是说一下交易所一些不同的福利的东西。CryptoPie 的观众们，大家好，Wilson，你好，我是 Leo， 我是负责 Maxi MEXC 交易所港澳台市场的负责人，然后谢谢今天邀请我们 Maxi 这边来做采访。谢谢你。对于我们的观众们，新手小白，可能他们未必很了解加密货币还有区块链，所以又可以讲一下加密货币还有区块链的一些东西嘛 ？OK， 其实 Crypto 跟 Blockchain 它是一个非常新的议题，包含现在的我们在讨论的 AI， 都是一些很新创的东西。然后 Crypto 跟 Blockchain 我们通常都是把它称为所谓的 FinTech。因为它是结合了科技以及金融的一个全新的产品。那当然最具指标性的就是 Bitcoin 嘛。那 Crypto 它其实大家会对 Crypto 有很大的好奇心，或是我该说期望吗？是因为它所表达的重点是 decentralized， 就是去中心化，人们心中都很希望可以达到的这个东西。对，所以 Crypto 它其实呢，以现在来说，它是一个非常极具吸引力的东西，在针对不管是从业者，然后以及是市场上的小白，都是听到是加密货币对于一些新手小白是比较吸引的一个地方。然后 MEX 作为一个全球最知名的一个交易所之一，扮演什么角色吗 ？The easiest way to crypto， 我们会是最简单让你上手加密货币的一个平台。这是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平台有很丰富的流动性，以及我们是 Global 里面做上币最快的。因为大家可能知道说，最近其实很疯 Meme Coin，like 马斯克他就是 Meme Coin 很大的一个背后推崇者，他把狗狗币一举推上了市场的 Top 10里面。对，然后我们提供很多的上币资源给不管是项目方或是用户，他们可以去这边参与，以及其实不管是专业的 traders 或是刚进入的新手小白，一定都会需要去看哪一个平台最适合他嘛。那其实我们家的流动性它是全球是最好的，然后以及呢，我们有另外一个很大的痛点，我们比其他交易所来说，我们是全球手续费率最低的一间交易所，所以这样是很让小白可以直接上手的一个方式。对，我们中文的 slogan 叫做加密世界轻松上手，然后英文的 slogan 就Your easiest way to crypto。这 MEX 是一个挺好的地方，就是让新手小白去 on board。Yup， 没错。然后我想有些新手小白，我们的观众们可能会关注一下是风险的东西。但是 MEX 在这一块的时候，怎么去让我们的新手朋友会得到保障吗？OK， 以风险性来说，确实 Crypto 现在是一个风险性非常高的投资标的，对。然后加上大家其实对于这一行的熟悉程度也不深，然后我刚刚也有讲到，这一行还在一个非常初阶的阶段，所以说以这个投资的方式，很多人会去讲叫 DYOR， 它叫做 Do Your Own Research， 对。但我不会讲这一句，因为这一句等于是推卸责任的意思。相对的，我们 MEXC 平台它建立了很多包含新手学院以及 Crypto 的知识，都在我们平台上面，你可以直接去看到，以及如何规避诈骗。因为其实，在 Crypto 这个市场，包含全世界，不要说香港、台湾，其实全世界在 Crypto 的诈骗案上面是层出不穷的。对，这个相信 Wilson 之前也有看过，我也想听 Wilson 之前的经验，有没有看过一些很明确的，一看就知道它是一个 scam 的东西？我想现在的 Meme Coin 有很多也是这个东西，然后好像一些刚上线，然后10分钟还是1小时之后就给 rug pull 了。没错。但是我想 MEX 交易所在上架一些 Meme Coin 是有一些挑选，对吧？没错。首先我们在挑选的审核方面非常的严格，甚至我们有时候会要求一些项目方需要实名认证。对，因为 Meme Coin 它确实你讲的问题是最大的，它一上线马上就 rug pull， 这个其实不只是对用户有伤害，对于平台的伤害也是非常大的。
包含平台的整个品牌、用户的信息都会有伤害。所以我们在 listing 这边，我们虽然是全球最快，但是我们的审核严谨程度也是全球最高的。然后我觉得新手在选择不同的工具，也有很多想法，对吧？然后我知道 MEX 有一些copy trade 啊，有一些 perpetual contract 啊，那么对新手的朋友有什么建议在选择不同的工具上？像两个工具差异最大，我建议新手朋友进来当然是选择 spot trade 为主，现货交易为主。你可以先透过现货交易去看你有没有办法承受这个所谓的涨跌。因为 crypto 的市场跟传统的金融市场很大的一个差异是7×24小时不会停的交易。可能像最近一定很多新手小白都有这个体会 ，Bitcoin 最近突破10万，对，但是它在前1个礼拜内又掉回9万，那这在传统金融市场是不可能发生的事嘛？但是在 crypto 的市场它是日常。所以我们会讲一句话，台湾人会讲一句话叫币圈一天人间10年。对。你一天就经过了整个10年的涨幅了，所以其实新手小白需要先去衡量自己对于风险的抗衡程度，你可以扛多少的风险，你再去做多少的投资，对吧？你不可能说我今天又去贷款了一笔钱进来，然后马上就去做投资，赔本了，被 rock pool 了。我如果今天贷款100万 ，Bitcoin 10万我买了，那我现在马上就亏很多钱了吧？对不对？对啊。然后我想问你是怎么投资的？因为你也是 crypto investor 啊。对，其实我大部分我的持仓是 Bitcoin，然后第2就是 Solana， 第3就是 Meme Coin。在 Meme Coin 是哪一个？Meme Coin 我现在是比较多一些是 AI agent 的，好像是Bully 啊，还有一些是 AI slow 啊，然后我也想问一个问题，就是在这个你的角度去看。什么赛道、什么币，你自己是会比较看好一些吗？我是一个 Bitcoin 的忠实信仰者，对。但当然，在这市场、在这产业内工作，当然不可能我只会针对 Bitcoin 嘛。像是其实市场上你刚刚提到的 Solana，它也是一个在底层技术架构很多内容的东西。对。然后以及前阵子有很火红的一些 like Toncoin 这一些。对，因为我比较喜欢去关注的赛道是有底层架构的，或是现在大家有在说很多方面嘛，你刚刚讲到 AI， 然后包含其实还有 Deepin 啊，然后 Aptos 或是 Sui 这些赛道，它其实在市场上面可以解决很多确实传统网络没办法解决的问题，对，所以我大概看的赛道方面是比较广。现在我们就是在这个Taipei Blockchain Week 的一个氛围。怎么看台湾的区块链还有这加密货币的发展？台湾的 crypto 发展，它其实算是一个比较相对成熟的市场。对。为什么说它相对成熟？因为台湾的金融人才以及科技人才很多。那我刚刚有讲到 ，crypto 这个市场主要就是 fintech、financial technology 这2个部分的结合。所以说，台湾在 crypto 这个市场，我觉得它是走的相当前卫的。相当前面的，然后我们本地的政府其实也很抱持着开放的态度，去接受各个业者、各个新创的一些新想法，然后政府也都提供大力支持，包含台北 Blockchain Week。其实，在昨天开场的时候，我们的台北市的大家长有过来这边致辞。这个很好。对，所以其实整个台北的区块链产业嘛，或者说整个台湾，我觉得台湾在亚洲来说是区块链产业的一个核心基地，就像是一个 hub， 一个中心。我刚刚这边想补充一下，因为我们其实跟台北的一些大学，还有一些区块链知名公司，像是 Tesla 这一种，我们有去做一些产学上面的合作。我们为了培育我们本地更多的区块链人才，所以我们选择找一间在区块链成熟的公司，然后以及台北各个排名蛮前面的大学，我们一起去做产学合作，未来可以导入更多人才往我们这个产业发展，也可以教育我们本地的知识，知道说我们这个产业其实不单单只是 scammer， 因为大家接受到的新闻资讯其实都是负面的，对，正面的资讯媒体不会想报道，对，因为那样不会有流量，对，包含其实你们香港、我们台湾，我们去年还前年有一个很大的
Rockpool 的交易所啊 JPEX 啊。哦，对啊对，哇，这个这个很痛事件哦就光影响我们两地的人很深了吧？是对吧很深。我觉得教育这块也是很重要的，因为我觉得我们是 we are quite early Yep. in the industry, and then we need to like educate more people what is crypto really about. Yeah. 最后一个问题，好因为我知道交易所其实有很多福利，有很多benefit，福利很多 benefit 给一些新的朋友，还有一些用户，还有我有听到是有个跑车的一个福利，对吧？哦，Yeah，对，这个是我们 Exchange 最近做的活动。首先我们 MEXC 我们是 listing 最多的交易所嘛，所以我们在跟这些 project 项目方合作的时候，我们都会去针对用户的需求去合作。所以我们通常在 listing 的条件都会有很多所谓的用户 airdrop。空投的活动，这就是你刚刚讲的我们的一些 benefit，对。然后其他的话，我们这个月也推出了整个全球，就是我们有一个交易就送跑车的活动。那这个活动其实，在我们一发布的时候，就造成了不小的轰动。然后包含其实这次台北 Blockchain Week 也可以看到我们展位有很多跑车的模型，然后以及我们很精美的周边，对，都是提供给我们用户去做一个参与，然后去更认识我们平台，因为我们平台想要散播的不只是高端奢华，我们还想要把你刚刚讲的最重要的教育，提供给大家。其实 MEXC 跟我们 CryptoPie 也是挺友好，然后我们收到很多的礼品。我们近次的采访之后呢，我们会把这些礼品souvenir就是带回香港，然后给我们的派友。然后我们就是可以也去看一下MEXC 的一个交易所，可以是注册。对，最后有没有什么一些补充，还有跟我们香港的朋友讲一下？香港的朋友吗？这边的话，因为其实香港本身在金融的市场是已经非常成熟的，但是一样，我还是那句话，在加密货币的市场里面，我觉得没有什么是不可能的，所以各位其实还是好好评估好风险。然后再决定进入这个市场，我觉得是最好的选择。当然 ，MEXC 也是你们进入 crypto 这个领域的首选。我觉得在这个牛市，我们就赚多一点钱，但是重要的学多一些知识，学多一点知识。好，谢谢你，谢谢，谢谢。谢谢。